像这样的老款的这个变频空调，我们怎么使用咱们检测仪啊？对这个空调整机进行一个检测。今天我给大家演示一下啊。那么首先我们看它这个内极到外极也是有3根连接线的，那么它插在这个滤波电抗上面啊，通过滤波电抗到达咱们这个电路板。在这个地方一般的我们不好区分它的灵活线，所以说我们要看这个电控板上面有这2个线过来之后接插口，那么这边在这儿。这个地方有一个 N， 那说明这根黑色的线它就是零线。这个时候我们不要从这个地方拔，我们到这边来，顺着这个黑色线在这里把这个线拔下来。那么记好它是 N 线零线啊，然后插到咱们检测仪的这个零线上面来。另外一根呢，它肯定是火线了，在这个地方其实也能看得到，从这边也给它拔下来，然后插到咱们检测仪的火线上面啊，那就还剩一根这个白色的线。那很显然这个就是通讯线，我们也把它拔下来，然后接到咱们检测仪的这个 S 线上面，然后给它上紧。这个时候这个检测仪啊跟这个空调外机它就算连接好了，只需要把咱们检测仪给它插上电，然后在我们检测仪按上下键选择到海信测量海信外机，然后按下确定键。这个时候有制冷、制热，还有高频啊，这个地方不要挡漏了，然后按下确定，制冷模式就可以了。我们来观察这个外机啊，现在风机它运行了，那么压缩机也已经运行。那么在这个地方我们能看到环境温度、管温还有排气温度，那么都是显示正常。那这样就说明这台外机它是一个正常的。那如果有问题，我们接下来可以测试内机。像咱们现在的这个变频空调，那么它的外机变频板跟它的压缩机就是它的核心部件，只要这2样不坏，那么这个空调其实也不算什么大问题，我们只需要简单的修复一下就可以了。所以说这个变频板的质量是咱们选择空调的最重要的一个指标。那么在我修了差不多20年那个空调，对这个变频板的质量这一块，我还是一直认为啊，海信的质量做的还是不错。你像这一台已经差不多20年的空调了，这个变频板也是历经了沧桑啊。我们看这个上边啊，已经这个样了，那么依然还能稳定的工作，说明它的技术啊是没有问题的。毕竟它是咱们国内第一个生产变频空调的厂家嘛。包括到目前空调的价格打得这么严重，它一直还是秉承着这个质量优先。像去年咱们推出的超1级能效的易省电 Pro， 它的新的能效比已经达到6.2， 并且它的总价也才2000多，在同级别空调里边啊是相当实惠的了。所以我还是一直认为这个海信空调还是非常具有性价比的。那么如果是我自己购买的话，我还是首选这个海信啊，给大家仅供一个参考。